放在气温、气压跟湿度。气温高与低，牵涉到的是我们地球系统获得的能量跟散出的能量收支平衡的结果。课本请翻到73页，看图4之1。来，各位观察这张图形，有没有发现地球的能量收支？能量的种类有2种，能量的种类有2种，你就把它摆着。如果你一直玩它，它就会常常没跟到。你的 flyer 就摆着就好了哈。需要问答你再做动作，其他时候你就摆着，因为你做同时在做别的事情，往往它就会失联，失联就等到老师翻页才会再连到你的。来，现在请各位观察这张图，有没有发现地球能量的主要来源是谁提供能量？太阳。然后这个太阳的辐射，一般来讲，相对于我们地球，是不是我们前面学过了？太阳表面温度大概6000K， 发出来的能量以短波辐射为主，像可见光、紫外线这一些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会把太阳辐射简称为太阳的短波辐射。那这个是我们地球系统主要的热量来源，包括可见光、紫外线这些。当然，太阳也会发出红外线或其他的电磁波。那这些能量，假设进来的量有100单位，各位有没有看到图形上的数字？我们假设进来的量是100单位，那请问各位有没有全部被大气跟地表，就是被地球系统吸收？有一些是会发还给太空。那这一些总共会反射掉多少？有没有看到31单位？这个就是地球的反照率。课文在72页第2段比较粗的字体，有没有看到反照率3个字？这边提到地球反照率大概是31%，0.31%，讲的就是这个数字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反照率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地球真正能够收到太阳辐射，大概只有70%左右。那其中谁会把太阳来的辐射给吸收了？包括哪些？大气本身是会吸收，还有谁？地表也会吸收，可以吗？那谁吸收比较多？地表，你可以看到占了大概在太阳进来的量的大概太阳辐射量的50%左右。那大气直接吸收其实非常的少。至于反射掉的，主要是被大气当中的云，也就是水滴或冰晶浮在空气中然后还有像这些气胶啦，或大气本身的散射等等，把它反射回去。另外，地面本身也会反射掉一些。当然，各位都知道，地表的反照率也不见得每一个表面都一样。比如说在冰雪，那反照率就很高。那如果是森林，反照率就比冰雪来的低。这些我们到最后一章会再用到。所以这张图形是各位学习气象、学习气候一个很基本的观念图形。那如果你这个观念来讲，我们只管太阳来的辐射，对不对？那地球如果辐射跟它一样多，我们收到多少？各位看图形，我们总共如果太阳给我们100单位，是有31单位直接反射掉。我们地球系统是包括大气跟地表吸收了69%，那最后我们会还给多少？我们也是还掉69，请看右半边。那这样子收入跟支出一样，那得到的结果就是平衡。那这时候我们得到的温度就是我们地表的温度了。假使我们只有地表吸收49%来自太阳的辐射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在经由大气吸收的20%，整个地球系统如果收到69，还掉69，那我们地球平衡温度应该只有零下18度。课文有写在72页倒数第2段，地表辐射跟来自太阳的辐射，一般我们为了做区别，我们会把地表发出去的红外线辐射简称为长波辐射。也就是说，地面散失的辐射，以我们课本的图形来讲，右半边涂红色的这种跟左半边涂橘色这种，就是一般就是我们所谓的短波跟长波辐射。那右半边这个长波辐射，地球散出去的，如果只是69单位，跟太阳来的单位平衡了，那应该只有零下18度而已。可是事实上，我们地表是几度？15度，是不是整个差了33度？
那这个我们称之为温室效应。怎么来的呢？请看右半边。来，各位看一下，地面是不是获得太阳短波辐射有49单位？但是地面有多少单位可以发出去？用长波辐射形态、红外线辐射形态。你看数字，有没有看114这个数据？我们地表赚到太阳短波辐射是赚了49单位，但竟然有114可以发给人家，可见地球表面一定有别的热量来源嘛？读一下，地球表面还有什么额外热量来源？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95？我们是不是除了从太阳收到49单位的短波辐射，像可见光这种，我们另外还从大气发出来的多少辐射？95单位的向下辐射。问题是大气哪里来这么多？大气不是只有吸收20而已吗？它哪里跑来有100多90几可以给我们？各位看一下，它哪里来的？是不是靠地面给它的辐射拦截下来的？换句话说，我们地球会给它大气辐射，大气是不是又反辐射给地表？所以有一些热量会在地球系统里面反复循环，造成我们的温度比没有这些长波辐射的情况下多了几度？33度。那这个是在讲温室效应，看到没有？这张图形它介绍了我们地球的能量收支，也告诉我们地球的保温这个温室效应是怎么来的。那这些数据不用背哈，你只要能够看图就可以了。怎么样？还没进来？好 ，OK， 那就没看了。那再请资讯组帮你检查一下问题出来哪。好，那现在我们看一下哈，请各位看一下，如果有跟到的。看一下你的画面上是不是出现了一个简单的选择题，有看到了吗？然后在那题目的右上角有没有看到有一个60？意思就是等一下老师开始作答的时候，他会倒数，你要在倒数结束前把答案选完，并且发送。现在请各位看一下你课本的图，配合课本图形回答。请问哪一个叙述是正确的？然后你有60秒时间来判断，答案只有一个哈。好，现在请开始作答。不用紧张，1分钟很长。只有一个是正确的。这个月看黑板上有谁回答？哦，当然可以，但是有时候人家回答是错的，还有老师会把它缩起来，你就看不到了。好。你们每一桌有没有都有可以用的 flyer 有哈？没带来或不能用的，跟同学先一起看。下次你有带来或可以用的时候，你就知道怎么玩了哈。好，已经有7位同学选完，你选完要记得送出哦。没有送出，老师这边收不到的哦哈。你选完就把它送出来。哎，你们坐在一起可不可以讨论？可以讨论。那你送出的时候，那时间暂停中就会停住了哈。它如果时间已经完全结束，就会全部送出来了。好，对一下，我们现在结束作答。然后我看一下同学们回答的结果。最多的是第二选项，有12位同学选，其他几个都个位数字哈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你的画面，老师在这边要公布答案，你的画面上打勾那一个就是好的标准答案。不管你会带来，你都认真把这个观念学起来。等一下课后，下课前听到了，我会做一个测验，课后测验。你现在只要答对一题。或等一下课后测验答对任何一题，你就会获得日常平均加0.1分。到学期末，正常来讲，老师会问超过100题，100题就可以让你加到，如果全对了，你就要平常平均10分。所以如果作业没做好，平均只有80、90，你加一加，搞不好就100了，懂吗？跟着就再来，这样你就可以获得加分机会。好，现在请注意。看得出来吗？太阳来的辐射100单位，谁吸收比较多？地表。然后吸跟出错在哪里？应该是收入跟支出一样，当达到平衡的时候，那可以吗？好，我们再玩一题。好，来。
这一题我们结束哈，这一题我们结束，我们再玩一题，还是这张图哦，还是这张图形哦哈，还是这张图形哦哈。来，请各位看一下，你的手上有没有看到题目了？不要急，还没开始，你先看题目，不用急。你看完题目可不可以先选？可以先选，但是不能送而已。老师快开始计时，你才能送。你可以先选，你可以先选。啊，真的吗？哦，好，那请注意，赶快看题目。这4个选项，哪一个是地表吸收的热量主要的来源？看课本里面的图形，看图，然后准备哦。这一题只有几秒？30秒。好，准备开始作答。在时间倒数结束前把它送出来就可以，所以你不要抢快，答案还是要正确。老师会留时间给你们思考。好，这个是单选题。还会有多选哦？多选哦？没有，我说还会有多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同学们做答结果啊，我忘了遮起来。不过答案看起来，除了第4个以外，其他几个还蛮分散的哈。来，请各位看课本图形这一张的右翻边。啊？当掉了是吧？你再把它打开，那就是当掉，一起当掉。压就是很可爱。好，我们公布结果，答案第几个？答案第几个？第4个。各位，你们看一下，地表的热量来源，就是传给地面的，最多的是在最右边，来自于大气辐射，给它有几个单位？95单位，这个，有了解吗？所以我们真正直接来自太空中太阳辐射的，其实不到大气给我们的1半，这样的哈。我们如果只靠太阳来的，地球的温度应该只有零下18度。可是因为有这个温室气体拦截了地面的辐射，是不是再送回来？所以就造成地表可以达到平均15度，那比辐射平衡度高了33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个图形观念各位把它弄清楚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气温在地球表面上的分布情形，包括随着空间与时间的差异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先回忆一下国中阶段有学过的一个知识。我先把它结束掉啊。不太懂。好，我们先结束这题。啊，怪怪的。好，现在请各位看一下，这是讲义的题目哦，有空回去做一做哈。这一题也是在考大气热量来源。我刚刚是问的是地表热量来源，那大气热量来源在哪里？你们看这张图就知道了，是来自于地面给它114，对吧？是最多的，而不是直接来自太阳，因为直接太阳只有20而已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判读答案了。